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日咱们教唱的这首歌呢，是谢怡君小姐演唱的《七景路》，来介绍这首歌给大家。作词作曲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。来，我们看第一个，这个呢是 A 大调4拍子的歌曲。它的速度呢是85了，1分钟有85拍哈。我们看第一个音哆在哪里？哆哆西拉，1、2、3，拉嗦拉，咪瑞瑞哆拉，2、3，咪嗦拉，嗦啦啦嗦啦嗦咪咪，拉嗦啦，咪瑞瑞哆拉。咪嗦啦，嗦啦啦，嗦啦嗦咪咪。哎，我们来看歌词，麦拖刷，心痛，这是闭口音哦哈，放福气，问真我，爱我，讲出嘴。哎，这个心有装饰音哈，啦啦咪瑞瑞哆啦，心痛放福气，心痛放福气。来，我们从头，1、2、3，麦拖刷。心痛放呼气，问真我，爱我，讲出嘴。瑞瑞瑞哆瑞，嗦咪咪瑞咪，瑞咪啦啦嗦啦嗦咪咪。瑞瑞瑞哆瑞，嗦咪咪瑞咪，瑞。咪啦啦嗦啦嗦咪咪，来，戆嘛是一字，空起来是促音，就是短音的意思。冲嘛是一字，提出爱我的勇气啊，这个勇气呢，勇气，哎，这个跟这个讲出嘴一样的哈，跨一个小节哈，到下面哈，啦嗦咪咪。勇气啊，这个所以这个 key 呢是第一拍的后半拍哈。我嘛是一字，冲嘛是一字，提出爱我的勇气。这个提呢，它一拍，后面呢有半拍哈，半拍是休息哈啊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提啊。用一点力度哦，让它好像有回音哦，这里好像还有回音，可是事实上是你已经没有在用力在唱这个字了，但是就听到好像还有回音，还有回音到第1拍半的时候呢，才唱这个出呢。提出爱我的勇气，勇气啊，记得哈，这里还有半拍，我嘛是一字。冲嘛是一字，提出爱我的勇气。好，这个呢，哆啦嗦啦，咪瑞哆瑞哆啦啦，哆啦嗦啦，咪瑞哆瑞哆啦啦。哎，这个虽然跟上面不一样，但是很像，所以我叫它前面的这一段呢。A 段，那这一段呢有一点像，你看它多了一个哆，有没有哈？啊，这边呢又多一个哆，哈啊，这个那个A 后半后起啊，在这里呢多了一个拉啊，所以我叫它这一段是什么啊？你看咪嗦啦嗦啦嗦嗦咪瑞咪也很像啊，只有这个弓唇跟这个棒尾不一样，所以我叫它呢这是 A prong 段哈 ，A prong 段哈，来我们来看哈，就是跟 A 很像了哈，嗦。哆啦嗦啦，咪瑞哆瑞哆啦啦，咪嗦啦嗦啦嗦嗦咪瑞咪。2再一次，哆啦嗦啦，咪瑞哆瑞哆啦啦，咪嗦啦嗦啦嗦嗦咪瑞咪。2、3、4，来，我们看这个歌词，唱歌单。买水无意义，无意义，哎，这个意还要拉这里半拍哦。爱情啊，使人放袂开啊，来，我们唱歌单，买水无意义，
爱情啊，使人放袂开。搁一摆，笑孤单，要水无意义。爱情啊，使人放袂开。瑞咪拉嗦咪瑞咪瑞哆啦，瑞咪瑞哆哆啦嗦啦2、3，瑞咪拉嗦咪瑞咪瑞哆啦，瑞咪瑞哆哆啦嗦啦2、3。来，我们看歌词，行出迄树木，你着看见。看见，看有3个音哦。行出树木，你着看见，你着看见。行出树木，你着看见。瑞咪瑞哆哆啦嗦啦2、3，幸福一直踮身边。幸福一直踮身边，来连起来。行出树木，你着看见，幸福一直踮身边。哎，我们唱到这里呢，主歌就唱完了。过来，我爱你，哎，副歌好，来，我们把主歌2段，主歌 A 段跟 A' 段连起来，来，莫拖沙，还会记无？哈，来。1、2、3，莫拖沙，心痛放好去。2、3，问情歌，爱我讲出嘴。戆嘛是一字，唱嘛是一字，提出爱我的勇气。笑孤单，要水无意义。爱情啊，使人放袂开。行出树木，你着看见。幸福一直踮身边。再一次，莫拖沙，心痛放好去。2、3，问情歌，爱我讲出嘴。戆嘛是一字2，唱嘛是一字2，提出爱我的勇气。笑孤单，要水无意义。爱情啊，使人放袂开。2、3、4，行出树木，你着看见。幸福一直踮身边。哆西啦，嗦啦嗦咪2、3，咪嗦啦，嗦嗦啦嗦，嗦啦啦啦嗦咪咪。哎，我们再来一次，来，我爱你。哆西啦，嗦啦嗦咪2、3，咪嗦啦，嗦嗦啦嗦，啦啦嗦咪咪。哎，再来一次哈，这里啦啦嗦，嗦嗦啦，嗦嗦啦，嗦嗦啦，嗦嗦，哎，嗦嗦很快啊，这个嗦呢啊，因为它有半拍啊，所以会长一点点，然后再拉2头短，中间长。咪嗦啦，嗦嗦啦嗦，咪嗦啦，嗦嗦啦嗦，啦啦嗦咪咪。好，来，我们我爱你来唱歌词哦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，唔惊风，唔惊雨，跟你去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，唔惊风，唔惊雨，跟你去。好。再来呢，你的爱也跟上面一样，嗦啦瑞咪，哎，一点点不一样，有没有哈？来，哆西啦2、3，嗦啦瑞咪2、3，来，你的爱。来，咱拄则呢袂记甲大家介绍了哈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，心是闭口音啊，唔惊风，唔惊雨，
都是闭口音。闭口音就是你念完这个字呢，嘴巴是两个嘴唇是合着的，心才坚持。惊风，惊雨，有没有？大家练习一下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。2、3，惊风，惊雨，对你去呀。对你去，这还有半拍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。2、3，惊风，惊雨，对你去。你的爱踮阮身边，你的爱踮阮身边，你的爱。踮阮身边啊，这个踮是闭口音哦，请要注意。你的爱踮阮身边。2、3，嗦咪瑞瑞咪拉嗦咪嗦拉。2、3，嗦咪瑞瑞咪拉嗦咪嗦拉。2、3、4，嗦咪瑞瑞咪拉嗦咪嗦拉。2、3、4，做阵行。找着咱的春天，做阵行，找着咱的春天。来，我们从副歌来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。惊风，惊雨，对你去。你的爱踮阮身边。做阵行，找着咱的春天。唱到这里呢，这首歌呢就介绍完毕了哈。这首歌刚刚大家唱这个副歌，我会爱的所在，我看到成山有无哈？对，这首歌呢从头到这个找着咱的春天这样唱一遍，再来间奏，又从头卖拖刷，又唱找着咱的春天2遍，接着呢马上唱我爱你，心才坚持。惊风，惊雨，对你去。你的爱踮阮身边。做阵行，找着咱的春天。这样2遍半，这首歌就唱完了哈。好，来，我们来唱第2遍和后面的副歌后面的版的来，卖拖刷，心听有没有？还记得吗？来，1、2、3，卖拖刷，心听放予去。2、3，问情歌，爱我讲出嘴。戆嘛是一字，唱嘛是一字，提出爱我的勇气。笑孤单，心痛，对不起，笑孤单，要水无意义，爱情使人放袂开。来，行出寂寞，你着看见，幸福一直踮身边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。惊风，惊雨，对你去。你的爱踮阮身边。做阵行，找着咱的春天。我爱你，心才坚持。惊风，惊雨，对你去。你的爱踮阮身边。做阵行，找着咱的春天。停，好，这样这首歌呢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哈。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这什么歌？
啊，要会记不？哦，七景路啊，这是谢怡君小姐好听的歌曲哈。同时呢，是石国人老师好棒棒的作品啊。哎，这是岳云爱唱歌，今天介绍给大家好听的歌曲啊。如果您喜欢岳云爱唱歌，每次介绍给大家的分享给大家的歌曲呢，欢迎到 YouTube 频道来按赞订阅啊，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给你好朋友啊，大家一起来开心唱歌。OK， 这首七景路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啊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